全球冰封物资匮乏，周可儿为了获得张毅的食物，给一群吃人肉的男人锅里放了一瓶安眠药，然后用绳子将那些熟睡的人牢牢绑住。当他从陈正豪的口袋里掏出那把手枪的时候，张毅的枪口也对准他的脑袋，把枪的弹夹拆下来扔到我这里。周可儿望着张毅，忽然咬了咬嘴唇，我怎么相信你？万一我做完这些之后，你翻脸不认人呢？张毅却说道，你现在除了相信我，没有别的选项，只有相信我，你才有可能在这恶劣的环境中活下来。周可儿思索了片刻，他也清楚自己除了相信张毅没有别的办法，他没办法打破自己的道德底线去吃人，那就注定要被饿死。周可儿按照张毅的指示，把手枪的弹夹拆了下来，然后扔到张毅的脚下。张毅把地上陈正豪的枪捡了起来，看了一眼弹夹，里面还有3发子弹，然后回到房间当中，从洗手间取出一根水管，对着阳台那边的10几个人滋了过去。从室内20多度的气温到室外零下70多度，接近100度的温差，这让原本温热的水柱喷出来的时候还冒着热气，可是落到他们身上之后，瞬间就开始结冰。在边上的周可儿看到这一幕，不禁抱紧了自己的胳膊，被这样冰冻而死，的确是一件非常残忍的事情。此时，由于冰水的冲刷，让这群人慢慢醒了过来，冰水已经渗透进了他们全身。一个小卡拉米被冻得嘴唇发紫，发出惊恐的大叫声。他想要爬起来，却发现双手被死死捆在身后，而且地面也结了厚厚的一层冰，让他不断的打滑，根本爬不起来。陈正豪一脸错愕，随即猛然意识到自己被下药了。那不断冲刷他全身的冷水，让他如坠冰窟，浑身都是冰冷刺痛的感觉，好似1万根针在扎他每一个毛孔。所有人都醒了过来，发出惊恐的大叫。陈正豪看到了隔壁阳台拿着水管子喷他们的张毅，发出一声怒吼。张毅冷冷地说道，你们闹得也差不多了，该去死了。陈正豪等人用最后的力气挣扎着，怒吼着，然而他们怎么样都爬不起来，冰水浇在他们的脸上，灌进他们的嘴里，衣领里，他们的衣服湿透了，化成了坚硬的冰块。2分钟之后，他们躺在地上再也发不出声音，只是浑身发青发紫的在抽搐。3分钟之后，他们连动都动不了了，因为已经成了10个大冰块。张毅对瑟瑟发抖的周可儿说道，你通过了考验，可以过来了。当他拿上自己的医药箱进入张毅家的安全屋后，他感觉如同进入了天堂一般，之前覆盖全身的冰冷的感觉，此时正在迅速的消失，那让人痴迷的温暖，如同是进入了汤浴。慢慢的，他甚至开始感觉到难耐的炽热的感觉，毕竟现在的他可是穿着6层衣服，光是羽绒服就穿了2层，在张毅家27度的室温下，热得他无法承受。于是他顾不得张毅对准他的手枪，急急忙忙地脱下自己身上的衣服，大口大口地喘着粗气，双眼的泪花表明了他此时内心的激动。这个时候，他才想起来自己面前有一个男人正拿着枪对着他。周可儿努力抬起自己的双手，挤出一丝微笑，你可真是够谨慎的，你看我这个样子，不可能藏着什么危险的武器吧？张毅的表情淡漠，晃了晃手里的枪，接着脱，你必须完全向我坦诚，我才可以接纳。周可儿听到这句话，顿时咬紧了嘴唇，脸上出现了一片红晕。人想要获得某些东西，就必须要付出与之对等的代价，这一点他很明白。好，我脱。周可儿鼓起勇气，颤颤巍巍地举起双臂，开始把自己粉色的保暖内衣脱下来。张毅的眼睛死死盯着他，防止他突然拿出什么致命武器，这完全是为了安全。他这种正人君子才不会有别的想法。不过，当他掀起衣服，露出洁白的小腹时，张毅就感觉喉头有些发痒。在房间柔和的灯光之下，他缓缓把衣服举过头顶，里面是一件黑色的蕾丝内衣。他把衣服扔到地上，用脚小心地踢到一旁，满脸羞涩开口道，现在这样可以了吗？张毅深吸了一口气，然后义正言辞地说道，当然不可以，谁能保证你那2件衣服下面没有藏什么致命的武器？张毅是个君子，他绝对不会趁人之危，他只是出于谨慎提出合理的要求而已，请大家千万不要误会。周可儿的身体剧烈颤抖了一下，沉默了片刻之后，他最终选择了臣服。于是当着张毅的面，他解开了自己最后的防备。你来吧。他闭上眼睛，仿佛认命了一般说道。张毅看了一眼地上的医药箱，然后对周可儿说道，我建议你先去洗个澡吧。周可儿的脸更红了，她捡起自己的衣服，然后逃也似的跑进了洗手间。张毅从异空间当中找到一些女人穿的衣服，给她丢到了浴室外面，然后不急不缓地坐在沙发上，等着周可儿把澡洗完。浴室里面，周可儿打开淋浴，热水喷洒在头上的时候，她激动的眼睛里满是泪水。人只有在失去之后，才会明白什么叫幸福。人类文明发展数千年带来的那些方便快捷的产物，让他们变得愈发的娇贵了。不久之后，周可儿穿着一身睡衣就走了出来，湿漉漉的头发披散在身后，有一种惊心动魄的美丽。张毅也是不由睁大了眼睛，他认识周可儿以来，头一回发现她竟然这么漂亮。洗完澡之后，她出水芙蓉一般的清丽模样，真的让张毅有几分心动，但也仅此而已。张毅的警惕心一直存在，他所相信的只有自己。全球冰封第21天，一群人拿着炸药放到张毅家门口。周可儿刚洗完澡出来，就听见轰隆一声巨响，一声惊天动地的声音传遍了整栋单元楼。张毅立马打开监控查看，发现门口有10几个鬼鬼祟祟的人，手里的家伙多以铁锹为主，还有钢筋和木板、斧头。烟尘散去，那些人急忙跑到了门口查看爆破有没有成功。一看这群人就是有备而来，看样子自己家中物资充沛的事情早就传到外界去了。房门之外，二叔等人看到毫发无损的厚重金属门，一个个目瞪口呆。老驴，你干的什么活？搞得这个破玩意连个门都炸不开，这不对劲啊！我调配的炸药是没问题的，可能是受潮了吧？老驴是工程队里面的爆破好手，不过他用的都是土方法。此时张毅的眸光冰冷，心中的怒火也是熊熊燃烧了起来。
门外一群人还在抱怨，有的人已经尝试用手中的铁锹砸门了。他们没有注意头顶上方的铁门开了一扇小窗，张毅点燃了自制的燃烧瓶，朝着外面就扔了过去。熊熊的火焰瞬间燃烧了起来。张毅还不解恨，又从空间当中取出几个白色的小瓶，里面是近乎透明的白色液体。这是几瓶溶解在二氧化硫中的白磷，算是最简易版本的白磷弹。白磷弹被称为地狱之火，燃烧时温度超过1000摄氏度，可以在一定范围消灭所有生物体。白磷弹爆炸会产生强烈光照和迸溅燃烧碎片，沾到皮肤就难以及时去除，伤口更是惨不忍睹。不但会形成恐怖的杀伤力，还会产生强烈的心理震慑力。在国际上，白磷弹的使用是被禁止的。燃烧瓶在地上形成火焰，就让二氧化硫迅速的蒸发，从而使溶解在其中的白磷燃烧了起来。一瞬间就在空气中制造出了上千度的高温，火焰迸溅到他们的衣服上，怎么扑都扑不灭。瞬间，外面的走道便化作了一片火海，凄厉的惨叫声如同来自地狱，被活活烧死，可以说是人类最痛苦的死法。张毅觉得并不解气，又拿出手枪对着外面拼命的射击，很快一具又一具尸体倒了下来。来犯的10几个人，最后留下来8具尸体，只有5、6个人侥幸逃了出去。确认那些人死了之后，他才关上射击孔，然后打开了空气过滤系统。张毅看了一眼手里的枪，子弹全都打完了。经过这件事，也让张毅的危机意识更加提高了不少。末世之中还能活下来的人都不简单，以后将要面对的人也全是狠角色。他走到周可面前，从异空间里拿出几份美食。周可惊讶地睁大了眼睛。张毅把食物递给他，然后不紧不慢地说道：“你吃，我给你说个秘密，造成这次雪灾的原因，我相信你在网上也看到了，是由于超新星的爆炸导致的伽马射线爆发。这种射线对人体会造成一定影响，有可能导致人体变异，所以我拥有了一种超能力，就是获得一个独立的异空间。”不顾周可惊讶的眼神，张毅继续说道：“我之所以可以潇洒快活地活到现在，就是因为我的空间里面存储了大量的物资，因此我活着，你才可以跟着我享用到那些物资，才会有食物可以吃，才会有热水洗澡。我如果死了，这栋房子很快就会变得与其他房子没有差别，你还是会饿死。”张毅对周可并没有完全信任，哪怕他知道他是个善良的人，他只相信利益而不相信人性，因为人性是可以被扭曲的，甚至不需要太大的力气。等到周可吃饱喝足之后，张毅继续说道：“知不知道为什么整栋楼那么多人，你和我不是最熟悉的，可我偏偏选中了你吗？”周可抿了抿嘴唇，因为我是医生，你什么都不缺，但不能保证自己不会生病受伤。张毅微微点了点头，这是其一，虽然我的身体很健康，但是人总是要防患于未然。他从茶几下面拿出喝剩下的半瓶红酒，又变戏法似的取出2个高脚杯，倒了2杯红酒，一杯推到周可跟前。那么第二点，你知道是因为什么吗？周可接过红酒，犹豫了片刻，他喝了一口，眼神当中也出现了一丝明悟。这个世界上从来没有白吃的面包，因为我是一个女人，而且还是一个很漂亮的女人。周可放下手中的高脚杯，站了起来，当着张毅的面，他解开了自己的浴袍。张毅也不装什么正人君子，于是就全球冰封物资匮乏，别人都只能吃人才能生存，而张毅却和周可突突了一晚上。他们正在激动的交流时，外面忽然传来一阵呼喊的声音，2个人扭头望向了窗外，一个浑身赤裸的男人站在阳台上，高举着手臂在迎风呼喊。接着在2人的注视下，他仿佛一个跳水运动员般俯冲而下。周可微微蹙眉，忍不住叹息道：“这雪灾到底什么时候是个头啊？”末世之下，因为看不到未来的希望而选择自杀的人不在少数。张毅摇了摇头，谁知道呢？大自然的变化本来就不是人类现在的技术水平能够掌握的，只要我们能够活着就好。2人正说话的时候，张毅的手机响了起来，是门卫尤大叔打来的。他关切地询问张毅需不需要帮助。昨晚来炸张毅家门的那些狗崽子尤大叔认识，根据尤大叔的介绍，让张毅对那些人有了一点了解。那群工人是在一个叫天河集团的工程公司名下工作，非正式工，而是由包工头黄天放承接工作。他们跟着黄天放干，现在他们的团体自称天河帮。他们现在对张毅是恨之入骨。他们死了8个多年的兄弟，有2个人当夜回去之后，就因为伤势过重而死。他们发誓一定要血洗25楼，杀掉张毅给兄弟们报仇。但是见识过张毅的手段，以及感受到张毅家的易守难攻后，他们就对张毅的邻居们下手。于是在后续的几天，他们偷袭了好几户人家，杀完人之后还用鲜血在楼道里写字：“张毅，你不出来，我就杀光你的邻居。”黄天放自以为聪明，杀了25楼许多人，借此要把张毅给逼出来。但很可惜，张毅非但没有感觉到自责，反而乐开了花。他的目的就是让黄天放多杀几个邻居，造成恐慌，使得这些邻居们不得不求他出手。果然，仅仅过去2天之后，邻居们就受不了了。他们看到了黄天放临走时留下的血字，并且一致认为只有张毅出去面对黄天放，才能够解决眼下的问题。于是群里面各种对张毅狂轰滥炸，私信和语音电话也是络绎不绝。张毅，你惹的祸你要去解决啊！天河帮那群人是你引来的，也是你杀的，跟我们有什么关系？对，一人做事一人当，你总不能让我们来帮你承受这种代价吧？他们说了，你1天不出来，他们就1天不会停止杀人。张毅，如果你有点良心的话，就自己去解决这件事情吧。你真的忍心看着大家因为你而死吗？张毅看到这些人发来的消息，顿时笑了。他倒也没怎么生气，因为他非常了解这些邻居的尿性。他随手发了几条信息在群里，又不是我让他们来的，怎么他们过来杀我，被我反杀了，最后反倒成了我的不是了？你们自己没有本事抵抗他们，关我屁事！你们也说了，那群人太危险了，
既然这样的话，我更不会出去了。说完，张毅还发了个笑脸，这可把楼里面的邻居给气坏了。张毅，你自己倒是安全了，你让我们怎么办？你招来的人，凭什么让我们替你面对？你这样还有没有良心？张毅冷笑着嘲讽道：“我管你们怎么办？你们死不死跟我有半毛钱关系吗？还真别跟我谈良心。当初进攻我家的时候，你们谁家没有份？也就是老子大度，没有拎着枪上门，一个个把你们全给崩死。你们倒是叫起来了，你们也配跟我谈良心？你们是不是真觉得我不敢弄死你们？”张毅最后一句话说出来，把许多人嗓子眼里的话都给堵了回去。他们这才想起来陈正豪怎么死的，那是被活活冻成冰块，然后砸得粉碎。这可怎么办啊？本以为陈正豪死了，我们就能活下去，结果天河帮的那些人更残忍。陈正豪杀人是为了立威和口粮，而黄天放等人杀人则是为了报复。他们见人就杀，根本不会考虑那么多。难道说我们真的只有等死吗？这个世界为什么会变成现在的样子？野蛮的社会就是以后的常态吗？雪灾短时间不会度过，而我们都会葬身在这场雪灾当中。许多人都陷入了深深的绝望，认为自己活不了几天了。大家不要慌张，天河帮也只有差不多20号人，咱们团结一致，可以跟他们对抗的。尤大叔的出现让许多人眼睛里出现了亮光。尤大叔，你最近一直不说话，我还以为你也死了呢。太好了，尤大叔在，大家的安全就有保障了。尤大叔，你说要怎么干吧？大家一定鼎力支持你。尤大叔看到邻居们的话，眼皮也是忍不住抖了抖。鼎力支持我，那意思还是想让我上呗？你们在后面看热闹。尤大叔说道：“就靠我一个人也没用啊，我们家的物资也耗尽了，好几天没吃饭，现在饿得没有力气。大家伙跟我的情况应该也差不多，这种状态凭什么跟天河帮抗衡？”邻居们有的默默不语，有一部分邻居，他们最近的伙食质量其实还不错，吃的都是烤肉。一旦你的精神已经麻木了，其实那些东西的味道还是不错的。尤大叔，那该怎么办啊？你有什么建议提一提呗？大家都听你的。尤大叔便说道：“咱们楼现在要和其他楼对抗，只能够靠张毅了。张毅家里面有很多武器，而且他天天吃得饱饭，也有力气，让他带领我们是最合适的选择。可是张毅刚刚才说让我们自生自灭呢，他是不会离开那间房子的，我们也叫不出来他。”尤大叔说道：“这样吧，我和张毅还能说上2句话，我去找他谈谈，看看能不能说动他出山。”众人连忙说道：“尤大叔，全靠你了。”经过2人一番双簧，再加之他们也别无选择的情况下，大家纷纷开口，只要张毅愿意出来带着他们，他们都愿意听从张毅的号令，给自己拼一条活路。